中国大陆发出了警告之后，其他几个国家竟然一起跟进，包括了南韩跟俄罗斯。韩日中，也就提到三方关系的时候，他们是这样摆，变成韩中日，就中国要摆在日本的前面，状况变了。俄罗斯最近公告30个名单上面有的，不管是日本的大臣学者不得入境，那就是报复你日本在北方四岛争议上面一直都没有对俄罗斯友善。这我觉得日本在外交上面这段时间真的感觉到很孤独啊。看到在外交上面，中国大陆已经对这个日本在尤其外交上面发布了严正的一个警告。没有想到，在中国大陆发出了警告之后，其他几个国家竟然一起跟进，在这个时候也对日本要跟他们关系疏远。他们是包括了南韩跟俄罗斯。我们先来看到南韩怎么说。南韩在这个时候调整了韩日中的这个官号的一个排序，把它调整为韩中日，也就是说把中国放在日本前面，准备是不是要趁机大赚一笔陆客财，让这个南韩的观光股在这几天突然间大涨了。那另外一方面，本来南韩跟日本之间就有一些的争议，就是空中加油这个事件，所以南韩当时就是直接暂停了跟日本的自卫队联合搜救的演训。韩日关系也瞬间降到了一个冰点。再来看看俄罗斯因为受到这个俄乌战争受到来自于日本的制裁，所以呢，俄罗斯已经宣布了会无限期禁止30名的日本外交官和学者入境到俄罗斯，并且在和日本有争议的这个北方四岛进行军演，完全忽视于来自于日本的抗议。整体来看，我们现在看到包括了中国大陆、包括了南韩跟俄罗斯三方同时跟日本拉近距离。高市早苗这种比较右翼的一个操作，是否害了自己，让日本的外交反而陷入在孤立当中？干哥怎么看？其实现在就日本跟大陆之间的，因为这样高市早苗的不当发言，可是在国际间也引起很多涟漪，大家就没有注意到。像韩国一向他们在外交实力上，因为我们用中文来讲的话一定是讲中日韩，对不对？那韩国他们的习惯是叫韩日中，也就提到三方关系的时候，他们是这样摆的。可是现在变成什么？变成比较拗口，叫韩中日了。你知道，就在中文比较拗口，可是，在韩国的话，他们就觉得这样比较顺口了。就中国要摆在日本的前面，因为这个在官方文件或者是你在这个媒体上面，你看到的会觉得说，让韩国人自己本身他们会发现说不对，那个好像状况变了，你知道？把中国提到日本的前面，为什么？不为什么？因为最近发生了一件事情。也就是说，有一架韩国的特种部队飞行队的一架那个黑鹰直升机它竟然越过了独岛。韩国叫独岛，日本叫主岛。这个岛始终都有争议，为什么？因为这个岛实际上是韩国在控制，但日本一直说那是我的，韩国说那不是你的，那是我的。所以这个岛其实距离两国都分别是160公里左右这样子，然后就说距离两国都是差不多的距离，但是呢，因为韩国先派警卫队上去，之后，只有34个人，那个岛上到现在只有34个人而已。可是为了这个事情，你们韩国的这个直升机怎么可以飞过独岛呢？然后飞过了，还要求跟日本说，在附近的岛屿要求加油。他说这个简直是欺人太甚了。所以为了这个事情，老实讲一句，也引起了外交风波。所以光这2件事情，韩国竟然你说有点也是有点可笑，就是说韩国说本来今年的这个月就11月13号到15号，韩国的军乐队要去参加日本海军节的军乐表演，他说那我们也不去了，连军乐表演都不去了，这个只是一种交流。那影响所及，最新的就是日韩两国的海上联合搜救训练。其实这个联合搜救训练在美国主导的 RIMPAC， 也就是环太平洋演习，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训练。各国参加的都必须要经过海上联合搜救训练，你知道为什么吗？就万一有潜艇沉了，或是海军舰艇沉了的话，那你要怎么在最快时间把人给救上来？各国都要参加，澳洲啊、纽西兰啊、日本然后还有这个印尼啊等等这些国家都必须要参加这个训练。日本跟韩国已经进行过10次了，20多年来进行过10次，但是最近却停了。你就晓得说，其实
韩国跟日本之间的关系是不是因为中国的事情而造成的这种影响？不一定。可是俄罗斯就很明显了。俄罗斯最近公告30个名单上面有的，不管是日本的大臣学者，还有富士电视、读卖新闻、朝日新闻、每日新闻的记者，不得入境。为什么？那就是报复你日本在北方四岛的争议上面一直都没有对俄罗斯友善。我觉得俄罗斯在这方面又宣布了要在北方四岛进行军演，这我觉得日本在外交上面这段时间真的感觉到很孤独啊。在经济上面的血洗，刚刚特别提到了，从15号到17号这3天，在观光上对于日本有什么样的影响呢？首先，49万张的中国飞往日本的机票完全被取消掉了，占他们的总量将近是超过30%的取消量，预定会是预定的27倍左右。其实中国大陆对于日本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他们的旅客，因为光是截至9月份，我们就可以看到旅客数达到922万的人次，人均消费其实也不错，23万的日元，总额达到8.8兆。如果中国真的这一回都不愿意去日本旅游的话，这8.8兆的经济的这个弥补的缺口该怎么样补上呢？持续关心，包括了在观光类股的方面也受到了重挫，而且是集体的暴跌的。先来看到百货龙头3月合一式单暴跌幅度超过12%，资生堂股价一口气暴跌11%，其他像是无印良品、东京迪士尼还有唐吉诃德的股价也全面都一起重挫。这时候专家做出预估了，如果大陆持续的抵制的话，将使日本的实质 GDP 下滑幅度高达0.36%，而不只是在经济上面的这个处理，中国还针对了日本的相关的软实力、文化。他们的电影的输出做了限制，包括《鬼灭之刃》票房在高市发表争议的言论之后，迅速的下滑。其他日本的电影，像是《蜡笔小新》，还有其他的这个《鬼灭之刃》等等，现在都说会持续的直接被暂缓上映。节目一开始要来请教尚志哥怎么看的？到底日本对于中国经济的依赖有多深？少了陆客，日本经济会崩跌到什么程度？中国下一招还有哪一些具致命性杀招的经济手段？我们首先参考数字哈，中国跟日本之间的这个经贸状况。那所谓日本呢，其实对于中国大陆的这个进出口的依赖程度大概25%左右，而中国对于日本的进出口大概只占5%而已。所以谁比谁更需要谁呢？其实很明显的哈，对于中国大陆来说，对于日本的市场，无论进出口来讲，也不是说可有可无啦。但相较日本25%这个数字，还不是可以说是还是比较保守估计。而且在这个对于占日本的进出口25%当中，我们不得不说啦，在它的比例里头，作为所谓的原先的制造业、工业或相关的这些非软实力、非这种所谓的或观光财啦，或包括农产品这些比重还是超过70%哦。那所以这个数字来讲，虽然这个占比现在我们看到刚刚其实思敏介绍了这些那么多样的东西，但终究它的差别在哪里？在感受。我想首先第一个感受其实就股价。股市的部分，在这一波这个股市，按照道理，包括像 Uniqlo， 我想台湾很多的民众都很熟悉的，这一次这个暴跌，基本上是除了过去经济这个跌宕很大，因为 Uniqlo 作为全世界的市场发展非常稳定，包括今年它在美国也有很大新的这个攻破，所以这个部分的股价的变动，完全就是中国的部分的因素。而这个当中体现的就是在哪个呢？首先就2笔钱，中国大陆不让它轻易赚了。一个就是刚刚讲观光，包括像留学，因为已经出了警戒，而且这个警戒当中，这个警示之后呢，不是只是一个警告而已哦，其实整个配套的退票、订票的，还有包括特别是旅游，甚至不卖日本的旅游的产品，这个影响性真的是很深远的，而且看起来是这个是蓄意为之，所以这个是什么？就不让你在日本里面的日本人赚中国光客的钱。除此之外，刚刚讲《鬼灭之刃》，大家不要小看哦，像我们都是《鬼灭之刃》这个卡通的支持者，《鬼灭之刃》其实上一部在中国大陆的票房是超过7亿人民币的，所以单一部这个电影，特别是卡通动漫这几年表现非常非常的好，动辄都是7亿，甚至有超过10亿人民币的票房，所以单这个票房的影响，
以及这些软实力的文化，其实对于中日的一些情感或关系，其实是作为两国人民当中或社会当中的比较温和的调润剂。一旦这个部分其实都产生强烈的影响的时候，就表示中国大陆的民间真的很恨日本。所以我们现在除了看，基本上在外交部北京方面，基本上几乎每天都有批评，从事情发生之后，几乎每天。除此之外，我们也要看的部分就民间。当然，民间网络上当中很多网民都非常的愤慨。我看到最极端的是，他们已经做了电脑动画，解放军攻打日本，电脑动画都做出来的，到这么样的极端。但我们要注意的部分是什么？是中国大陆政府让网络上大家还是这么热，就表示说这个部分的愤慨是一个集体性的东西。那接下来要观察什么呢？我就要观察像水产品。因为先前水产品的部分呢，作为过去福岛事件当中中断非常长的时间，后来在石破茂跟王毅共同的努力之下，好不容易双方打通水产品，才刚刚完成进出口可以到大陆。那如果像这么样的比重很高，对于日本的渔民，包括还有农民其他方面的，一旦如果水产品回过头来又砍断的话，我认为这就表示中国大陆还有继续更多的重手会出。除了我们看到现在这些硬实力跟软实力的这些数字之外，大陆现在也是跟着民意这个恨日本的情绪不断的在蔓延，所以大陆官方祭出的3大招，刚刚说从经济观光下手，还有留学生做各种的限制之外，恐怕造成日本的经济受到重大的影响。现在第2点，我们要来看到大陆的第2个杀招就是外交了。中国总理李强是直接宣布了，在 G20 里面，他拒见高市早苗。中国大陆持续在补一刀，取消大阪领事馆原本要参加的日中的这一场友好活动。日本政府听到这个消息，其实也是吓一跳所以立刻火速派出了他们的外务省高官急奔北京。根据了解，日本是准备要在这一场会谈当中特别的，好像有点替高市说个话。本来他们可能会来强调的是说，高市的发言不代表日本要改变日中联合公报的立场，而日本依旧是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唯一的合法政府。这样子在外交上面辞令上面的一个改变，就中国会买单吗？那接下来日本可能还会端出什么来赔罪的方案呢？大使有怎么看？这个日本能端出什么不重要，是中国大陆接不接受比较重要。那这次这个日本派外务省的这个亚洲及大洋洲局的局长金井正章赴北京，基本上就是要说明，这说明我们这个高市早苗涉台言论并没有改变日本对这样相关问题的既定立场这个有一点点把这事情看太简单了。那他会去的原因，他自己也讲了，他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说希望这个中日之间的风波不要影响到双方人员的正常交往。也就是说，中国大陆限制观光或者说去这个他们这个老百姓去日本留学对日本是造成很大的这个经济上的这个打击，所以他才去的。所以并不是他真正认为他这句话讲的有什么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一次金井正章可能他不晓得已经离开没有，因为他可能还在北京吧。那这个周旋我想他可能只能把一些话传回到东京，因为他的层级不够高。那这件事是首相这个惹的祸那可能要相当高的层级来做出一个怎么样一个回应。中国大陆现在要求很简单，收回发言，就把你讲的话收回去。那收回发言其实有很多方式啦，你可以再次的再做一个正式的一个宣布，就像1971年的中日的联合公报一样，就是说日本政府了解并尊重台湾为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不可分割的领土一部分，那可能再做重申，就等于就把你的前面话把它这样子否定了嘛。那所以就是说，我认为未来的话，中国大陆可能会提出来，就要不然就是说你更高层的外向以上，外向以上的，做一个正式的对这件事情的一个公开的一个发言，那么要不是说没有改变，而是要再次重申，台湾在日本这个政策里面的立场因为这次这个高市早苗他这个发言，这个是等于偷渡了2个概念。一个概念就是台湾在日本政府里面，过去从1971年1972年开始，日本不承认台湾为一个国家，
因为这个立场，为什么我说他偷渡了？因为他在引用所谓的日本的安保法里面说啊，这个会造成所谓的日本的危机存亡事态。什么叫危机存亡事态？它基本上就是说，它的前提是什么？他说与日本有密切关系的国家遭到武力攻击。那这个遭到威胁到日本的生存。那它前提是一个国家。对。那他用这一条的话，那就等于日本又承认台湾为国家，所以它是2个概念。另外一个就变成就是说，台湾它认为是一个国家。第二个呢，它会因为这个会影响到日本的生命自由、人民的生命自由，所以变成是日本的危机存亡事态。所以解放军就是说，他的自卫队就可以行使自卫集体自卫权。那所以它是2个概念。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不要说对中国大陆，对任何国家来讲，都是不会轻轻放过的。因为这个高市早苗这个挑衅事实上连日本人都觉得他非常的轻率跟危险，相当的危险。所以我认为对于未来的话，可能就变成就是说，要不然你这个外长外相以上的官员，这外相还有这个所谓内阁官房长官。要不然就是你的首相，你做一个正式的发言，那发言的内容的话，你也不必说我收回，可是你就要重申很多日本的立场。另外一个很有可能的就是说，双方再签订一个联合公报，对于这个台湾问题那么日本再做一次承诺。所以如果我觉得这2个基本上，如果日本不能配合的话，那我认为刚刚讲到的这个什么只是人员的往来的这个停止然后几个电影片不能演。这只是小菜，后面还有很多大菜，随便点一个，稀土，对，稀土，那日本拿不到，日本的很多工厂就要停工了。是俄罗斯的导弹现在瞄准日本的本土吗？3阶段攻击计划现在正式的外泄出来了。那么剑指北约还有驻日的美军，等一下我们会一起的。就战力来做解读。首先，我们看到这个消息来源是来自于美国的报道，是 Defense Block 引述俄媒它的军事纪事的重磅爆料。刚刚特别提到的，俄罗斯这一次特别计划针对日本进行3阶段的飞弹打击。我们先来看到第1，再看第2、第3。第1阶段首先要做的事情就是致盲日本，简单来说就是让日本先瞎了，包括它的预警跟它的防空网络都要先摧毁。那么目标已经瞄准到这些有爱国者3型飞弹的地点，包括了函馆等等，在这个比较北方的地方。再来呢，还会把它的预警雷达站给打瞎。打完这个第1个致盲了之后，我们看到第2、3阶段，它分别是针对了日本的海军基地跟日本它的4座造船厂来进行打击。整体来看，俄罗斯这边也预估了200到250枚的巡弋飞弹，加上匕首极音速飞弹，就能够让日本陷入瘫痪了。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来请教华干哥怎么看刚刚说的3阶段的飞弹打击，真的能够瘫痪日本吗？俄罗斯现在点名是点着日本，但是我们也知道驻日美军就位在这边，是不是他们剑指目标还包括了驻日美军？华干哥怎么解读？所以我听起来就跟外交辞令一样了所以现在在这个时局里面说以日本为假想敌这是在我们地缘政治的关系里面，我看不出来它现在的因果关系。为什么？因为实际上你现在要面对的应该是中国，中国才是你未来威胁论里面的主体。你为什么会拿日本来呢？很简单，就是这个防卫部落格，他就特别拿毁灭日本3步骤给你看。其实它的意义不是在日本本身，是日本的背后是谁就老大哥还是？坦白讲，是他们真正的目标，因为为什么？其实我们也要看从1970年代开始那个只要俄罗斯舰队、太平洋舰队一下对马海峡进入日本海我跟你讲，那一定是我们外电的头条。也就是说，那个时候的头条很少，但是能够拍得到照片的更少。就那个时候我还是这个中学生的时候1975年那个时候越战刚打完。那时候的外电全部都是什么？全部都是俄罗斯舰队南下。哇，那时候俄罗斯太平洋舰队很强的你常常会有什么克里斯达级那个飞弹巡洋舰下来还有那个什么那科瑞瓦克级的
飞弹护卫舰下来，为什么会有照片？因为日本海上自卫队对于拍摄这种整个太平洋舰队的那个行踪是非常注意的，所以像这个新闻一出来，这个部落格的言论一出来，会引起日本非常大的关注，他们认为是来真的啊，而且他把阶段性讲得很清楚，哇，第一阶段要致盲日本的预警与防空系统，致盲就是什么？把你的眼睛给戳瞎了，给戳盲了啊！那要怎么样戳盲呢？所以日本的那个网络防空系统，它一定是什么？它一定是用爱国者飞弹啊！日本的其实它的防空网跟台湾很类似，很相像。从爱国者2型进阶到爱国者3型，那现在爱国者3型全世界飞弹最多的叫台湾，台湾光爱国者飞弹可能会有400枚，日本也不少，日本也有300多枚。在这种情况之下，当别金甲、高尾山这些预警雷达站是，如果俄罗斯要发动攻击的话，第一次就要打掉。那你要从海上来攻它，不是，那个太累了，直接发射巡弋飞弹 KH-101 是现在俄罗斯主要的轰炸机都能够携带的巡弋飞弹。但是他也讲了，要摧毁日本北方的巡弋这个雷达站的话，至少要25到45枚巡弋飞弹，那其实很多的，你知道吗？然后第二阶段最重要的2个海军基地叫做武贺跟大凑。武贺跟大凑是我们研究日本的海军帝国海军史，他们有100年以上的那个历史，就是说这2个地点就是日本传统的海军基地，武贺跟大凑。那这2个海军基地以前都是停泊最重要的军舰，比如说重巡洋舰以上的。所以其实这个 Defense Block 它讲的是非常头头是道、有道理的。那到了第3阶段，要摧毁什么？一定是摧毁三菱重工嘛。三菱重工才是日本的真正的什么？真正的元神。为什么？对，长崎、下关这些地方是日本的造船厂，那是本来的重地，而且日本造船的传统并没有受到像美国造船工人啊失业啊、遣散啊这种慢慢没落的下场。只是日本的现在的造船工业完全听命于防卫省、防卫厅啊。那所以说，但是日本防卫厅，我可以今天很坦白、很负责任的讲，日本的船舰25年就换了，不管这个船还很新、还很能用，就换了。所以说，这个防卫部落格他所讲的是头头是道。可是我可以告诉各位，就是说我们看这个门道，要知道说，其实要对付日本，应该要从他们的北方4小岛的争议开始讲起。色丹、折桌、国后啊，还有一个叫什么？还有一个叫池武，这四个北方4小岛的争议是从来没有停过的。北方4小岛，日本已经争了60年了，还是争不到。为什么？因为你不敢跟俄罗斯正面抗衡，对不对？那所以说，这个问题会不会将来会变成说是美国在这个驱使日本防卫往前，要力拒俄罗斯的那个向远东扩张的那个张力？其实一方面也是在提醒日本，你要阻止北海舰队，中国的北海舰队往外扩张，这是你的责任。我觉得这是这个新闻最大的它背后的目的所在。好，所以日本背后其实呢也是在剑指中国大陆哦，在这边我们要持续看到，那在第一岛链的发展，其实俄罗斯这一次不只是发布了这一项报告要打击日本之外，我们要来看到它也祭出它的这个中远程的飞弹，进行了一场飞弹的竞赛嘛。最新消息我们来看到，在8月4号这天他宣布的哦。就这么巧，在这个时间点，他也宣布了不再遵守中程核飞弹条约，而且最新消息，我们这几天也在关心，因为普丁他不是亲自证实了吗？榛果树飞弹已经量产了哦，那是可以挂核弹头的，预估年底就会把这个榛果树给部署在白俄罗斯。那这个严重性是什么？就是说，它只要15分钟的时间就可以直接飞到德国的这个基地，空军基地，这个叫做拉姆斯坦。拉姆斯坦之所以重要，因为它是欧洲国家在北约这边很重要的一个军事基地哦。那在同时间呢，俄国也呛瞎了。我们今天这么做其实是有原因的，就是要应对2件事情。第一个，美国，你打算从2026年开始会在德国部署中程飞弹。第二个，日本你也准备要部署12式的岸舰飞弹跟提风飞弹系统。所以，我
我们今天才会部署真果树，中程飞弹的竞赛会不会正式要开打了？普丁接下来能够靠着这个极音速飞弹来对付包括了刚刚提到的北约还有美日的安保这个对决，拿下优势吗？岳老师怎么看？我提醒大家，问的问题当中啊，有3点是非常重要的。第一个的话呢，为什么展开中程核飞弹的竞争？那是因为美国的川普先废止掉原来的中程核飞弹的条约啊，所以说大家展开军事军备的时候，冤有头债有主。这个核飞弹的里面所产生的一个效应啊，不晓得大家知不知道？因为呢，这个俄罗斯有一个以前当过总统，现在做国家安全顾问的梅德韦杰夫啊，他曾经说过，开口闭口动不动就是核威胁啊。那么川普马上就派了2艘的核动力潜艇啊，就出发到了应该去的地位。那么美国绝对不容许他国威胁，尤其是用核子武器来威胁。但是我觉得你最好不要挑衅俄罗斯。这个点是要注意的，因为他们都是超级核弹大国，大概都5、6千枚的，那不得了，可以毁灭掉世界好几次的。然后第二个重点的话呢，你一直讲到说是这个，刚刚世民问到中程飞弹啊。不是中程飞弹，是中程核飞弹啊！那这个的话呢，那就是非常严重，就是呼应了我前面讲的这一点，就是说这个的话呢，这个飞弹的话呢，不管是中程、远程，远程就是洲际了，中程的话就是想打哪里就哪里，大概在这个2、3千公里以内的话呢，那么这个其实距离已经够远了。那么中程核飞弹的话呢，尤其是真果树的飞弹的话呢，对于俄罗斯来讲，俄罗斯本来就是核能大国啊，那现在的话呢，开始重新准备这个，我觉得美国是非常不明智的，因为原来的话呢。大家都有一种世界和平的想法，因为美国本身的话呢，就是说这个压霸习惯了，他就要展开这种核能的竞争。然后第3点的话呢，这个极音速的这个飞弹的当中的设置呢，我觉得这个问题，所以讲到目前为止，最重要就是说，美国本来是从有 F-22跟 F-35以后，觉得说整个世界的优势在他手里，所以说呢，他没有发展极音速飞弹。到目前为止的话呢，我猜美国之所以要废止掉中程核导弹的主要问题，就是因为它的极音速飞弹要急起直追。那这个部分呢，当然我坦白讲了，当然速度最快最强的是中国了啊。那其他的话呢，像伊朗啦、土耳其都不错。俄罗斯排名的话也是急起直追，但是美国恐怕落到世界的第4还第5啊。所以这个问题的话呢，到目前为止你讲这个消息的话，俄罗斯是在极音速导弹上是具有实力的。好，那关心完在军事上，我们也持续关心哦。那在俄乌的战场，现在最前线的状况又是什么？现在呢，川普已经火力全开，他讲好了，就是8月8号之前一定要完全的停战，签下和平协议，俄乌之间，否则呢，他警告俄罗斯，你会面临更严厉的制裁。那在同时间呢，美国也派出了他的特使哦，这位是魏科夫，在8月7号亲自到莫斯科面对面来谈判。泽伦斯基说了，他说他已经跟川普建立了对话，而且是富有成效的。他说，川普现在非常的了解前线，接下来的8月8号就要到了，普丁会不会卖面子给川普来做和谈呢？接下来我们也会来关心到了，刚刚提到了俄罗斯，接下来美俄的关系又会如何的来做发展？刚刚也提到了，这个岳老师帮我们提到了，美国的核潜舰现在也开到俄罗斯的部分去了，接下来他们会怎么发展？对，有一个很好笑的问题，你问出来，川普最了解前线的发展。川普到底了解什么？他是人家情治报告，他所有的情治报告在受到一些所谓西方媒体的讯息，甚至有些偏颇的讯息，他就认为他最了解。没有错，美国的 CIA 可以收集到全世界最好的、最先进的资讯，没有错。就像拜登在这个3年半前就认为说，俄罗斯真的要打，就真的打，只是日期判定错误，大家还记得吧？1月16号就是2月24嘛，哈。好，那不管这个，我们现在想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啊。我们小时候到现在，有些东西会让你一日如三秋，比如你失恋了或怎么样了，是不是过一天就好痛，过了好久好久，有没有？这次很奇怪，你发现哈，川普已经上来几天了？不到200天，世界有没有过得很长很长的样子？几日已经过了好久啊，什么事都发生了。可是反过来很奇怪，俄乌战争是不是打了很久了？对，3年多。结果呢？打不完，奇怪了。对他来讲，这个事情还真的太久了吧？他一上任啊，他不就是说他要把它终止吗？他不是要拿诺贝尔和平奖吗？他拿得到吗？对不对？各种战争他讲出去都没有成功，最严重就是俄乌啊，当时还甩锅给这个拜登，是拜登引起的，有没有？讲了一堆甩锅，然后说我一上来就要终止了，我就有能力，就他能力在哪里？现在
已经多久了哈？不管200天，你觉得是多长？因为太精彩的时间，因为它变长了。但这件事情还真的奇怪了，真的还蛮长的。好了，你现在7月28号，他到了这个 Scotland，OK， 英国的北边，去跟他们的英国首相斯凯尔会了面。他说，人家提到这俄乌战争，他说，我跟你讲这个战争，我实在很不爽。川普这普丁就是到处欺骗，他原来说要停我，又不停我。我跟你讲，我之前容忍他，再给他50天，我现在不能容忍了。我现在明天回去就要宣布，7月29号就要宣布，最多给他10到12天。他讲10到12天，就要到了8月8号，我们父亲节到了，到底会怎么样？好，你问我了，普丁会不会给他卖面子？战争说停就停了吗？不可能嘛！这个答案就是 no， 这么简单。好，那之前我们不谈的就是红军城被围攻，他又用了什么这个木马屠城，不是叫木马，旋转木马，对 ，merry-go-round 的方式。开玩笑，这个到处围攻，甚至有围攻的方式，把那个洪水要拿掉。那前一阵子又这炮击这个基辅，川普的确很不爽。那川普，你觉得他实力能奏效吗？那普丁真的会卖他面子？我不太可能。好了，当川普就说，人家就问他一样的问他说，川普，请问一下，如果普丁真的不卖你要怎么做？我告诉你，我有办法制裁，怎么制裁？关税，他想关，然后说关税不是另外，我还有刺激关税。他讲说刺激关税，你谁能解释刺激关税？我跟你讲很有趣啊，这个人非常有趣。好了，刺激关，请问俄罗斯跟他现在有什么贸易？早就制裁了，你还给人家关税，人家又不卖你东西，他又不是那个俄罗斯的 buyer， 他是全世界制造业空了，他到处需要东西，他没有需要他这个俄罗斯东西，基本这个他不是他的 buyer 没有关系，他用刺激很聪明，所有买俄国人东西的国家，我要克你高关税，印度就是典型的。第一个，你买他这天然气能源，你怎么不向我买？因为它便宜。第二个，我 F-35给你，你去看新闻哦，台湾说F-35，印度竟然可以买到，印度说不要，为什么？太贵了。一辆最便宜的这个你知道，35其实最便宜是7000多万，将近8000万，最贵的1点多亿。对，俄罗斯一样是5代机，苏凯57，卖你3500万，他买苏凯的，不是重点，是因为苏凯答应他，对，我要让你本土化制程。在他的那个机场说，我让你本土制程，对，因为印度上次吃了一个鳖，就是跟巴基斯坦，因为坚持一个不在排前10名的，竟然能把第10名标风阵风打倒，为什么？因为整套配对，不像那个印度是拼凑的，他现在必须本土化。所以他被扣了25%关税，当然这个还是暂时性的，还是会变。第二个，他就说中国有跟你好，我也要克中国，可中国现在有吸毒底气，他也很难。所以我觉得他们俩关系还在演戏，还要演下。第一，普丁不会听他的；第二，川普呢，他有点没辙，但是他还是要在世界喊话，我很厉害，我会制裁他，我要他和平。但是我跟你讲，只要乌克兰基本上不完全臣服，大概这个也很难停。不过不久的将来会臣服了，因为泽连斯基现在得到的，不管内外夹击，内部民心都出问题了。好，针对于中日之间的这一起争议持续的延烧。刚刚我们特别聊到了大陆的杀招，除了在经济跟外交方面上面的杀招之外，现在这边呢，我们要来特别关注大陆在军事上面的另外一个杀招。今天来看到北京尤其是习近平抛出的琉球未定论，正面挑战于来自于日本的主权，并且另外一方面在海陆空三军压境在冲绳。民意也在做反制了，日本被逼到最危险的深渊吗？今天会一起做关心3个火线话题，今天请来宾来帮我们做解答。首先，习近平祭出的这个琉球未定论挑战了冲绳主权，日本会不会被打到最痛的要害呢？另外一方面，大陆包括海陆空现在三军也压境，无人机越界，海警闯钓鱼台，冲绳真的站在中国大陆火力的半径之内吗？来自于军事上面的威胁。最后是冲绳的民意其实是不愿意打这场仗的，不想为美军打仗，所以呢，民意反扑日本，二战的恐惧也再次的被唤醒了。北京能否利用冲绳反战的舆论来反制日本呢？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的来做解读。我们赶快来看到这个是最新消息来自于大陆官方的中国日报旗下的一个工作室发布的一个最新的一个重磅影片。这边特别提到，琉球王国呢曾经跟中国大陆维持500年的宗藩关系，1879年的时候才被日本并吞，并且改名为冲绳县。那么这个影片也直接引用了包括了开罗宣言，还有这个波茨坦公告，指出呢日本的领土其实只限于这个4大岛，而刚刚特别提到的这个琉球，其实在当时都没有完全的被定论，明
明确划分为日本的领土。在另外一方面，这个就已经完全是证实了习近平所提出来的琉球未定论，他所抛出来的这个议题。而大陆其实在冲绳也已经长期透过软性的方式布局了许久的时间。2023年，当时我们来看一下，李强曾经呢接见冲绳的知识。那么日经新闻也揭露哦，在这一段这么长的一个时间里，包括了200个境外的账号不断的煽动冲绳独立的一个内容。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来看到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祭出的外交杀招——琉球未定论，会被杀的日本措手不及呢？尤其这个地方特别重要，因为它是美军这个驻日美军基地的重心，也是日本介入台海必经之地哦。习近平这一招能够打中要害吗？大使怎么看？这个是当然可以打到日本要害了，因为日本事实上的话，你说1879年被日本并吞是被日本非法并吞，因为在1879年的时候，包括美国、包括日本、包括当时的中国大陆都承认琉球是一个独立王国的，那所以日本的并吞是，而且当时的是琉球人所反对的，不是自愿跟他合并的，不像他当时这个跟韩国哈。它是日韩同主论以后，它是合并的，韩国并没有太大的反抗。这个琉球是强力反抗的，而且派了使臣到中国去跟李鸿章跟清朝求助。那中国大陆当时也反对，可是因为1895年后发生甲午战争哈，中国大陆连台湾都丢了，所以啊，那就琉球的问题就一直摆着。可是二次大战的时候，在开罗宣言的时候。照我看的历史，当时这个罗斯福跟蒋介石总统就讲说，他说这个我们都知道琉球不是日本的，你们中国有没有意思收回去啊？对不对？那当时蒋介石没有做反应了，后来他怪那个时候王宠惠没有把它讲清楚，因为张宠惠是现场的翻译啊。那这件事情就有点不了了之。可是后来的波茨坦宣言。基本上琉球是要当做它不是就没有就说就不是日本的，所以美军才完全占领以后，当时的处置是要交给联合国，然后联合国然后用托管的方式，最后交由琉球人民用自决的方式决定自己的出路。那日本就很紧张，那琉球人如果给他自决的话，一定是寻求复国的，因为他们有500年的上世王朝，上世王朝是一个非常好的地方。那个琉球叫万国精良，它是这个在南海上重要，这个东海上重要的这个贸易据点。另外一个，它这个国家治理哈，这个当时明朝皇帝颁了一个匾叫它守礼之国，这个国家民风淳朴，然后老百姓生活得非常好。你要说它是群岛还很小的话，它有多少？它有4600平方公里啊，4000将近5000平方公里啊。那是台湾的大概6分之一、1/7啊，人口有155万啊，不是小地方啊，所以它过去是一个很繁华的一个独立的王国，世外桃源，被日本并吞了。那日本并吞以后，对琉球人是把它当作什么？当作2等公民。琉球人在日本的社会历来都受到很大的歧视啊，他们叫这个琉球人。然后呢，2次大战的时候，美军打日本打的时候。那个时候他们是跳岛战术，所以我们台湾人是很幸运的。那时候美军选了半天，说打琉球不要打台湾，如果打台湾的话，台湾是死伤惨重啊。结果美国直接从菲律宾拿下菲律宾以后，跳岛就跳过台湾，就直接打琉球。那琉球这个战役里面，琉球的老百姓不但被美军死于美军的枪火，也死于日本军阀。日本军阀怕他们怎么样投降，然后呢叫他们跳崖，然后呢你不从的就处决。日本那个琉球人死了几乎1/3到1/4的人口，所以琉球对于这个日本人是极度有他的戒心的。而琉球的语言文化都跟日本不一样的。你要去琉球去看的话，琉球最多的是什么？跟我们金门一样，封师爷。松狮爷，所以琉球事实上，它过去跟我们福建的关系最深。那琉球人都到福州有个琉球馆去求学经商，都经过福州的。那个时候明朝的时候，要帮助琉球的这个发展，有闽人36姓，就是我们福建人36个姓的人迁居到琉球，帮助他的文化提升，
各种各行各业的去。所以琉球人很多人都说我是中国人啊，那被日本人是很奇怪的事，而且他是被日本强占的。所以今天这个中国大陆讲琉球问题，只是回归一个国际法上的一个当时的一个合法的一个声明而已。那琉球到现在有很强的复国运动，所以呢，对日本人来讲，他一直压制，他一直强迫同化，他一直移民。可是琉球人他知道他自己不是日本人，他有自己的文明、自己的这个传统历史啊。所以如果有大国愿意声援的话，我想日本这个琉球人会增强他们争取自己的权益。他们现在就跟他们这些人就讲说，他们的第2次大战的时候，那个命运要被重演了。日本人又要牺牲他们了，要把琉球当作战场啊，先牺牲琉球人的命啊，来保住日本人的命。所以呢，这个看法在现在琉球很普遍。是，所以其实我觉得中国大陆提琉球也是在帮琉球人解除一个未来可能的一个整个很悲惨的命运。是，好，刚刚大使帮我们特别看到回顾当时的历史。那琉球人有没有可能借由这个2战当时的一个伤痛顺便就是因为对于日本跟美国的不信任，中国大陆有没有可能在这个时候顺应冲绳的民意来用这个方法牵制住日本？等一下我们请上这个会持续的帮我们做分析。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也要来看到，在刚刚习近平提到的这个琉球未定论的时候，是不是也用武力的方式要触及到，让他知道说，中国大陆是有办法可以触及到冲绳的呢？尤其现在包括了海军、空军、海警大陆是3路一起动起来，日本恐怕都是挡不住。刚刚提到了3路，我们先来看到第一个，海军方面怎么做？这是来自于大陆的海事局发布的航行警告，11月18号到25号会每天实施的是实弹的射击，那么地点就在江苏的这个连云港的一个外海。距离日本最近的离岛大概是870公里，距离九州900公里。告诉日本说，我们的导弹是打得到你们的。另外一方面，第2个则是从空军方面，大陆的无人机直接大拉就穿越到了与那国岛跟台湾之间的空域，日本只好被动式的派战机来做升空，但也不能多做什么。最后是海警，11月16号4艘海警船，他们呢都是有搭着这个舰炮的，轮番闯入了钓鱼台的领海，日本抗议之下，大陆也是完全无视的。这个是用这样子的方面来向日本展示说，大陆有足够的武力来支持琉球独立吗？也有哪一些是最致命性的，会对冲绳带来最大威胁的武器？干哥怎么看？中国海事局本来是发布这个在黄海的那个军演实弹射击啦，是17号到19号，结果到今天打到一半，他说不过瘾。我们决定从18号延到25号继续打，为什么？我就打给高市早苗看的嘛。老实讲一句，我继续在这边军演，距离你们不到1000公里，你们的 P1 侦察机一定会看得到，而且拼命收集数据，没关系，就让你们收集。它的 P1 海上巡逻机是当今世界上最先进的海上巡逻机，所以说我就让你收集嘛，对不对？看看你觉得我们在这件事情上面的态度是什么？好，这是军方实弹射击，因为是实弹所以海事局为什么要发布就所有的船只都要回避不然的话，你要是不小心被我们的军演给打中的话，那就很麻烦了。这也同时警告的外国船只，所以日本距离这么近，当然是直接警告嘛。那中国的无人机无侦7跟无侦10这些飞机都很像美国的全球鹰长程无人机。长程无人机它可以在天上滞空超过30个小时，它竟然飞越了与那国岛跟台湾之间的领空，距离与那国岛很近，与那国岛的雷达已经抓到它了。那抓到它代表说什么？代表我今天不是用歼16来对你示威，我是用无人机，下一步我就会用歼16。下一步要是我飞越与那国岛附近上空的话，那就是直接警告，而不是挑衅了。那所以就是我今天派无人机去，你看到无人机，你会觉得威胁很大，那下次威胁更大。所以另外第三方面还有就是大家不太会注意到的，中国海警派了4艘具有舰炮的海警船其实那根本就是军舰呐，好不好？
那就是以前退下来的056，把它改装成那个海上巡逻舰啊，它是带着舰炮的。通常来讲，一般的海上自卫队是不会带舰炮的，除非你就是说有重大的事故才会带着舰炮。那中国现在带着舰炮，然后我要坦白讲一句，中国在去年已经要登全世界第1大的海上自卫队了，就不是海军哦，海上自卫队哦。10年前日本最大的7000吨的福岛号出来的时候，大家都军事迷都跪下来羡慕。现在中国的最大的海事船兆头级12000吨，日本早就被比下去了。所以在这方3管齐下之下，你就会发现说，其实日本他受到的压力有多大。不过我们现在还是要讲回来，冲绳地位未定论，当然未定啊。为什么？因为冲绳在1945年冲绳战役叫做阿号作战。阿号作战的时候，那个就是他就逼所有的人民，你们就美军攻上来的时候，你们只有一条路，从悬崖上跳下去。刚刚大使讲的，从跳下去，不然，男人会被枪毙，女人会被性侵啊！你们要选哪一条路？结果刺刀不是对着美军，而是对着自己人。他们真的从悬崖上跳下去了，死了多少人？死了大概30万，相当于当时琉球人口的1/3多一些。所以你就晓得说，琉球人根本是痛恨日本人的嘛。他今天如果他有机会的话，他一定要寻求独立。中国讲的地位未定论是没有错啊。不过我讲一句实在话啦，就像你说台湾有事，你们也有事，你们日本也有事。那如果说我今天讲你的琉球的话，你有什么感觉？你有什么看法？对不对？这是人同此心，心同此理。我觉得日本高市早苗，你应该自己要想一个办法下台阶，不然的话这件事情不能善了。对，确实所以现在琉球的内部充满了氛围，就是他们琉球人其实也不想要成为不管是日本或者是美国的炮灰所以冲绳的民间团体最新发声，他们说台海有事，那么冲绳必定遭卷入。他们也痛批美国只会把冲绳当作前线，不会真的保护冲绳的人民。那同时间呢，大陆的官方的解放军报也特别在这个时间发文，他说只要日本介入台海，日本全国你都会有战争的风险。中国大陆能够靠着这个冲绳的民意的一个支持来牵制日本政府吗？上次哥怎么看？我们首先讲冲绳，其实在每年的11月初的时候，可是中国味非常非常浓的，因为他们固定在冲绳的时候会有这个首里城复兴祭。那这就是一个祭典，那么游街的一个祭典是什么呢？就是模仿在当时时候冲绳王国的国王王妃受中国册封的时候，当时游街，所以这个是在整个在冲绳岛每年的11月初的时候，连续好几天跟我们在京都看到那个时代祭，平安时期的部分是完全不一样的，就中国味十足。所以这种文化的根源的牵扯性我们不只是现在在论斤计价这些，包括美军军事的这些现实性。那但是我们必须得说，今年2025年1月的时候呢，冲绳选出了新的知事，叫做花城大辅。他当然是自民党跟公民党合推的，打败原有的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玉城丹尼。要知道真的前几年前冲绳的前知玉城丹尼真是红遍中日台。什么意思呢？2024年的时候，当时这个赖清德刚选上的时候，总统刚选上，他邀请全日本所有的知事来，唯独不邀请冲绳这个知识，因为这玉城丹尼爱中国、爱福建到难以想象的地步，没事就跑去福建。所以为什么说李强接见？要知道，通常来讲，冲绳知识作为日本的一个县作为一个区域的部分的知识，你见不到像李强这样等级的人。就是玉城丹尼他拥抱福建而且一直视为说，刚刚我们讲文化的这个根源性、历史的根源性，所以可以说这几年当中，冲绳整个对于中国的连结是玉城丹尼这位前知识一手推动的，而且非常非常强烈。福建那边我去福州的时候，就好多跟玉城丹尼有关的，跟冲绳新建了很多新的这种合作的项目当然，我们现在其实看到，其实对于整个在琉球来说，当然最大的反对就是美军基地了。我觉得美军这件事情有一个数字是，从美军基地建完到现在，在美军在冲绳犯的刑事案是数千件，将近7000多件。这里头包括强奸案各式各样的抢劫，而这些的案件当中，95%以上基本上都是美国自己
他们自己处理，并没有在日本或冲绳当地的法令来处理。所以为什么大家不能特别很难想象说冲绳为什么这么恨？其中也包括他们自己的年轻女孩子等等受到欺负，各位几千件哦，数千件。所以我们来讲现实性，不要说噪音啊、安全这些事情，现实性跟历史性拉扯，到目前为止在冲绳依然是非常严重。我们看到短视频很多年轻的冲绳姑娘都说我不是日本人，我是冲绳人哈，非常非常多，网络上我们都可以看得到。所以这样子深刻情怀可不是老一辈哦，年轻一辈也都是。所以这种拉扯，我认为对于冲绳自己本身还是有个长期的这个晃动跟不安定的影响。